拿走，拿走！整个我花一年的鞋子了！总算蹲到你了，听着，小矮妖，乖乖投降吧！完蛋！快走！抓住了！别跑！抓住他！ 根据记录，12小时45分钟前，闪电猫也这么说过。哦，奇奇特工队，时空祭点出现了。啊，好，又回避，再接个必杀。哎，闪电猫，喵！嘿，快走快走，本喵回来还有大战300回合游戏呢。哎，猪猪们。 我记得自己好像在博物馆拿了什么东东，然后一群保安就突然袭击了我，这又是什么好苦的？不就是你又偷了东西吗？这不欺负老实人吗？我身上没东西呀，瞧啊！确认，小矮妖身上没藏东西。哦，捉贼拿赃，你们不能凭空有人清白呀！海奇，我知道原因了，就在刚刚，博物馆失窃。 可工作人员全都说不出到底是什么不见了。根据分析，这是因为时空起点令埃及藏品消失，所以大家才会不记得。好，先修复起点，之后你一定要把藏品还回去啊！好嘞，才怪，笨蛋才还呢。这次关键时刻，时空元前13434年的古埃及，当时的法老是出土文物最多，有着超多黄金珠宝的图坦卡蒙。 别打野了，上次开团。来了来了，赢了！柠檬使者，还有什么其他好玩的游戏吗？有啊，我这还有最火的猛汉猎人呢。猛汉猎人，听着就兴奋，快升级。图坦卡蒙法老，有些公文需要您的批示。哦，好的，呈上来吧。哦，什么？ 这也太多了吧！抬走，不看不看了。对，玩游戏重要。拖走拖走。嗯，对了，这个也拖走。嗯，继续继续。不不，是奇趣特烦队。什么队？新游戏吗？不对，他们是不准你玩游戏的大坏蛋了。什么？来人啊！是。 给我捉住特番队！遵命。嘿嘿，忽悠大成功！喵喵，那就是埃及宫殿嘛，超壮观的喵。错了哟，那是金字塔，那边才是法老的宫殿。哦，那法老宝。
宝藏在哪儿呢？喂，我们找的是法老，跟宝藏没关系吧？小逼，大哥，隔壁的。就是，要是他中途偷了什么东西，又整多了一个起点出来，那本喵岂不是白干了？哎呦，超级英雄无故造谣，欺负老实人呀！什么？就你还老实人？对呀，嫉妒。闪开！不闪。别吵了。什么呀？奇葩特番队。就是你们不准我玩游戏。对对对，真坏真坏。先等等，我们才刚刚到呢。少废话，战车准备。上。天下转回墙，地转黄墙。我们得先解开误会啊！这么危险，你们加油，我先溜了啊！小矮妖，那家伙这么一走，肯定会惹大麻烦的喵！我们现在就有麻烦，跑！隔壁隔壁！他们居然不怕我太阳神的战士！放心，还有本柠檬使者呢。别动！拿了。柠檬，飞宝合体，怒怒面具，生气气光剑。好刺激！好刺激！啊！都是他们！啊！不准闪，快走！什么？逆转光？别动手，他们是无辜的。争取时间，我来想办法。我也很无辜啊！不可以的！快走！通天金刚拳！可比的，得比！这到底什么情况？哭吧哭吧，不是飞！我让你嘚瑟！一转光枪！危险！双星星光线！我上！我上！啊！苍天在哪里？我这嗓子小鱼干陪太急，透视光了。喂，这些全民教室，你现在出来干嘛？根据分析，他们沉浸在悲伤当中，无法战斗。啊，这也太耍赖了吧！等等，喂，你到底怎么了？啊？静静静，给我扣鼻子吧！好机智，好机智，好机智啊！火箭拳！魔杖，双星星光线！哦，
已经发现了，你的光线攻击必须要准确的击中目标的脸才会产生效果。也就是说，我只要戴上面具，那就能破解。骑士爆发！柠檬使者，不，他才不是什么使者，坏柠檬是来利用你呢。哦，这马试试又输了。时空起点怎么还没消失？对呀、啊。看来事情没那么简单。所以蒙查查才会用游戏诱惑你，为的就是要制造时空起点。原来是这样啊，是我错了，我以后再也不会因为贪玩耽误国事了。哎，人谁无过，玩游戏嘛应该劳逸结合。你还有脸说、啊、干嘛翻旧账是吧，我的小鱼干。Heavy、嗯、怎么还在古埃及？青青传送错了。奇趣特工队，你们刚完成任务吗？对呀、啊，青椒博士、等等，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难道这是奇趣小镇？青青，奇趣小镇怎么会？我知道了，整个奇趣小镇都变成了古埃及风格吗？哦，我也觉得很奇怪。明明之前检测到的时空起点消失了，可为什么世界会再次出现异变呢？根据分析，妥妥是出现了新的时空起点。难道大家在执行任务的时候导致了新的时空起点？怎么会呢？本喵可是出了名的谨慎。我们很直接地打败了蒙查查，连图坦卡蒙，不对，连古埃及人都没有怎么接触，不可能产生新的时空起点。不对，你们这次去的是五个人呢。小矮油，奇趣特工队这次搞出大麻烦了。啥情况？他们好像把现代人留在古埃及了、这个人在古埃及的行动造成了新的时空起点，这等于帮我们再做了一次数据收集。特团队真笨笨呀。你去帮他。为什么要帮这个小偷？那家伙在古埃及捣乱的时间越长，我们收集时间起点的数据就越多呀。对啊，特工队应该已经知道问题出在这个小偷身上了。蒙查查，你赶紧出动，不能让特工队带走这个人。是，王师师，全速前进的。奇趣特工队，这可是你们自己惹的麻烦，怪不得我呀。放心吧，朋友们，我已经通传下去，小矮妖只要还在城里，很快就会找到他的。谢谢你，陛下。但是喵，万一那家伙跑到别的地方了，那岂不是大海捞针？根据分析，城镇以外是沙漠，在沙漠里是不会导致时空起点产生的。毕竟沙漠人迹稀少。比格比格的，那家伙还能干什么？肯定是想偷宝物。偷宝物？这样的话，他该不会是……陛下，你想到什么了吗？宫殿的东南方有供奉着奥西里斯的神庙，里面放着很多珍奇的宝物。报告，有民众看到小矮妖往神庙的方向走了。那还等什么？出发吧。奇怪，这里怎么连门都没有？不会吧，难道这里根本没有宝物？什么声音？
别过来！这是怎么回事？嘿嘿，这就是海市蜃楼呀！奇怪，艾尔，试一下用强光照射。收到。消失了。还好猜对了。根据分析，这应该是古埃及的设计师通过巧妙的建筑结构做出来的光学幻影。这些侍卫其实是在别的地方。那不就是海市蜃楼？是同样的原理。因为侍卫的数量很多，所以无论我们怎么躲，眼前都好像有人。不过只要改变光源的折射，就能破解这机关。唬人的东西，既然有破解的方法，就不怕了，一口气冲进去吧。原来是这样，但我刚进来的时候，怎么就没有遇到呢？你肯定触动机关了。机关？不会吧，难道这里根本没有宝物？哼。什么声音？我被埋伏了吗？一定是这个。好，分析目标。明白了，我按这里！哈哈，我已经闻到宝物的味道了。走起，我们去里面瞧瞧吧。你哪都别想去。奇趣特工队。嘟比嘟比嘟，没错，苗，乖乖跟我们回去。好不容易找到的宝物，我才不会放弃呢。喵！这个是开始分析。哇哦，找到了！这宝石有够大的，太棒了！这能换多少好玩的鞋子呀？宝物，我来了！这是通往……不要动那块宝石！怎么回事啊？完蛋啦！怎么了？消灭入侵者！别玩火啊！小矮妖，萌茶茶怎么了？咕咪的！什么？豆豆说幻柠檬被那能量控制了？危险！萌茶茶之前好像不是用这种攻击招数啊。嘟嘟说这股力量刚才想控制他，但他用超能力挡住了。不会吧，这古埃及也太神奇了吧。凯奇，紧急情况，我分析了门上面的古埃及文字，这个神庙供奉的是冥王奥西里斯。消灭入侵者。百变重锤出鞘。上去，没问题，逆转光枪。嘿，嗨。
看我的冲天火箭拳！我们从上面逃出去吧！我第一，消灭树敌者。根据分析，我们无法躲避蒙叉叉的攻击，上方逃走的成功率0.001%。这又不行，那又不行，本喵都要被烤熟了。艾尔，门上的古埃及文字难道就没有破解的提示吗？没有提示，原文只是警告任何太阳神的子民都不应该进入这个连阳光都不能到达的冥界区域。可阳光都不能到达，消灭入侵者。奇怪，火烧不到有光的地方。哎，只能试一下了。喂，来呀，我在这里啊！消灭入侵者，入侵者，入侵者！果然是这样，阳光就是你的弱点，通天火箭拳，再来！通天火箭拳连续发射。奇趣特工任务成功。把宝石放回去。不要。好，奇趣特工任务成功。太热了，凯奇，买个西瓜解暑，为什么要专门到那么远呢？再忍一忍，我们快到了，我们到了，就是那里。瓜师傅的农庄，什么玩意儿？瓜师傅家的西瓜出了名的皮薄无籽，甘甜多汁，还连续5年蝉联巨型蔬果大赛冠军，想想都流口水。还等什么？快进去吧！喵！小猫，等等。有了有了，我不客气了。请等等。这瓜不能吃啊。什么怪物呀？大惊小怪。请问你是瓜师傅吗？这就是传说中的瓜王。刚才你说这些瓜不能吃，为什么？今年收成的西瓜品质下降了，我是绝对不会让人吃这种劣质西瓜的。那我们到超市买吧。好的。少侠请留步。还有什么事吗？请问你们是奇趣特工吗？是。我有一事相求。前辈请讲。咱们家的西瓜品质那么好，其实都归功于森林中央的一棵许愿树。每年播种前，我都会找许愿树，祈求种出又大又甜的西瓜。然后我会把蔬果大赛上赢得的金牌挂到树上还愿，久而久之，许愿树上便挂满了金牌。那您想我们帮什么忙？许愿树不见了，我希望你们能帮我找回来。今年我再次去许愿时，翻遍整个森林也找不到那棵许愿树。因为没能成功许愿，今年我种的西瓜品质都下降了。
根据分析，今年的阴雨天比往年增加了30%，西瓜晒不够太阳，才会令西瓜的品质下降。你个机器人，懂什么叫信仰吗？娘，这人估计是迷信过头了，我们快走吧。你们今年的西瓜我全包了。你刚才说什么？我说只要你们能找到许愿树，那么你们今年的西瓜我全包了，认吃包甜不要钱。娘，这感觉我很迷茫。哎，行，我知道了，我们答应帮你就是了。先谢谢您的西瓜，不过钱我们会付的，不怕强敌。一气呵成。勇敢的开启，坚强不向困难低头。变身装置，瞬间闪电启动。变身，冲出萌萌的触手，用超能力来战斗。夜猫变身，爱儿就是力大无穷，当真正义到危机，嗯，出动，强壮大爱发，勇往直后。爱儿变身，勇敢的心在痛不痛？不畏前方是怎样狂？陆地行动，决定乘坐绿光超跑。前方是困难重重，守护的心也不会摇动。我们是青春的军队，解决危机的下手。一次特工队，出发！前面就是瓜师傅所说的森林了。凯奇，我探测到前方不远处有一个小湖。奇怪，瓜师傅怎么没提起过有这么一个湖呢？这里这么多的树桩，搞不好许愿树早就被砍了。这是什么？嗯？这怎么回事？树桩长起来了！大家快看，那边还有很多正在飘过来。这双植物复苏生长鞋发出的营养光球，可是能让植物急速生长，不仅环保，还能困住你们，真是一举两得。这声音是从哪里传来的？我在这儿。嘟嘟比，这个是小矮妖。你来这里干什么？废话，当然是为了金牌。再尝尝我鞋的厉害吧。还得先把小矮妖赶走，不然完成不了任务了。通天捕手，哎，好险！糟糕！高的也太不正常了吧，我们该怎么办呢？凯奇，能听得到吗？能，我没事，只是这里的草太高，我完全不知道小矮妖躲在哪里。嘟嘟公主，我们需要你的帮忙。嘟嘟比，嘟嘟，你飞到空中帮我们指引小矮妖的行踪。嘟，闪电猫跟上嘟嘟。我知道了，光迹追踪。嘟嘟比嘟，好，右边是吧？嘿，抓到你了！哎，营养光球！
是弱爆了。通天捕手，糟糕了，不能被抓到，得想想办法。营养光球，真是撞得够呛。海奇，真是的，怎么轮到我来救你了？大爷，我可是很忙的。你就先在这里休息一下吧。凯奇，你没事吧？头好痛。对了，我知道许愿树藏在哪里了。你说许愿树就在这水底下？不会错。探测完毕，凯奇说的没错，许愿树的确就在下面。应该是今年的雨水过于充足，所以才把许愿树淹到水里了。而且因为树冠泡在水底，无法光合作用，也无法呼吸，再过不久被淹没的树就会死去了。那该怎么办呢？看来是时候轮到我出场了。小矮妖，别忘了，我这有双植物复苏生长鞋，它能让被淹没的树急速长高，露出水面呢。这个方法说不定可以。哎，放心，我去去就会。凯奇，小矮妖真的能行吗？放心，这片湖水不大，它应该很快就能找到。我的意思是，小矮妖真的信得过吗？他可是为金牌而来。我不知道，但这次我们也只能相信他了。你真了吗？不，震动是从水里传来的。是许愿树，看来小矮妖成功了。可是他人呢？怎么没见他浮上来？凯奇，你们看，许愿树上根本没有金牌。这怎么回事啊？小矮妖呢？奇趣特工，我已经履行承诺，将许愿树救活了，而金牌我也顺便都拿走了。再见喽，不要想我。抱歉，瓜师傅，我们一定会把金牌抢回来的。你们说这个呀，你们知道吗？许愿树刚刚跟我聊天呢。他说，瓜师傅，谢谢你送给我的金牌，但我已经将他们转送给小矮妖了，我要报答他的救命之恩，正如你当初报答我一样。但那毕竟是金子呀，就这么给他了？给他，反正又不是真正的金子，塑料而已。谁会把真的金子挂在这种地方啊？